伫咱国内第8回注预防射今仔日开始咯，75岁以上，而且是注过头一档疫苗，到今已经满10礼拜，也佫有18到22岁少年家啊，拢伫咧即摆的注射名单内。另外，讲到台北市学生注 BNT 疫苗的同意书统计结果，有93.8%的学生家长愿意互学生囡仔伫咧学校内面注疫苗。医护人员带领民众就定位，准备来注预防针。75岁以上的时代，若是第1档 AZ 疫苗注了，已经满10礼拜，15开始就会使注第2档。18岁到22岁的民众，若是7月19以前就选择 AZ 疫苗，买使伫这波注射。没有预约的长者，涉及在台北市的有35000多位。明后2天，我们就会把通知单，每一位长者我们会发到手上。9月20号、22、23、24、25，用5天的时间，那么来帮这些没有预约接种的，那来做一个造册的通知的接种。另外，台北市政府表示，学生注 BNT 预防针的同意书统计结果显示，同意后来注射的学生家长有93.8%，同意后挂注射的有1.3%，无意愿甲无交回同意书的有4.9%。另外，针对 BNT 疫苗可能有残疾的问题，蔡平坤讲已经订定使用规则。第一个就是说，学校里面，那么教职员工当中有医生证明不适合接种其他疫苗。第二种优先是任教在学校里面有身障班，还有这个资源班的。第3优先是学校的其他的教职员。第4优先就是让责任医院把这个疫苗带回院里面去做接种。这波疫苗会注到2021中秋节休困1天了后，台北市长郭文提供22就会为高中开始执行校园疫苗注射的工作。记者郭军长随台北报道。